外地人来张家界最大的错误就是把所有时间花在森林公园里面，直接累瘫，错过了其他的精华景点，真的白来了。正确的路线是这样的：第一天住张家界市区，到南门口吃美食，72骑楼看夜景；第二天游玩森林公园，乘百龙电梯上至山顶，依次游玩袁家界、杨家界、天子山，看奇峰3000、秀水800；第三天上天门山，坐索道从市区直达山顶，体验玻璃栈道的刺激，走过爱情桥，穿越天门洞，挑战上天梯。第4天游玩挂在瀑布上的千年古镇芙蓉镇，晚上入住凤凰古城，感受边城小镇的灯光漫漫。最后一天前往原始古老的湘西苗寨，揭开它神秘神奇的面纱。你计划什么时候来呢？